的这么一个症状。但是呢，虽然是一样的咳嗽呢，但从中医来说呢，辨证症型是完全不同的。那么咳嗽其实分类型非常之多。那我们呢，今天给大家介绍比较常见的4种。第一个，我们最常见的就是风寒袭肺这种咳嗽，就是说一般我们这个感冒啊，受风寒的咳嗽一般是这种。它这个痰呢是这个白稀的，嗓子痒，咳的时候咳久了之后肯定都会有胸疼的表现。另外呢，有时候有一些怕冷啊，本身的素体可能气虚，之后呢又感受风寒出现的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往往在什么时候出现呢？一般是冬天呢，或秋冬交界的时候，天气转凉，这时候容易感受外界风寒。那么还有风热犯肺，那么这个风热犯肺呢，它的表现就是热象。那么痰是什么呢？痰是黄色的，所以有时候我们问这个患者咳痰说这个痰是什么样的？你看这种是有寒的，就是白稀的，然后有热的，就是黄的。但它俩有一个同样特点，因为都是有风，所以这个痰里面应该都是有泡沫啊，就带泡沫的就是风痰。但是颜色两个不一样，白痰属于风寒，那么黄痰就是风热。然后那么这有鼻流黄涕啊，流的鼻涕也是不一样的。这边的流鼻涕是青的，这边是黄的。那由于风热造成的。那么这种风热呢，往往是在什么天气比较热的时候，叫风热感冒。咱们感冒也有风热型的，是吧？就是夏天的时候，我们有时候感冒了哈，这个时候往往有时候来是风热。春夏的时候，天气比较暖的时候，有风热犯肺造成的感冒。刚才咳嗽，因为我们讲啊，这个肺为焦脏，然后它本身还是直接跟外界接触的。首先第一个非常容易受到外感侵袭，首先这2个是由外感造成的。然后第3个呢，湿热蕴肺。那么它这个咳嗽痰多，容易咳。那么像有的痰可能不太那么容易咳嗽，那么突然蕴肺的咳嗽呢，痰比较多一些。然后呢，但是这个痰呢不是稀的，也不是黄的，是比较白而且粘稠。这是由于素体痰湿啊，所以痰湿比较重。这时候痰湿遇久化的咳嗽，所以这个是内伤的咳嗽。那么再有一个就是咳嗽日久不愈，无论是风寒、风热、痰湿之后，咳久经久不愈之后，会损伤肺阴。因为咳嗽我们从中医讲，所有的病机什么的叫肺湿速降。因为肺呢主筋，它这个是什么呢？是往下降。那么肺湿速降的气往上逆，肺气上逆咳嗽。那么咳重了之后，有的喘。就咳喘这种表现。那么到肺阴亏虚，亏耗是什么呢？就是说，有的人是素体阴虚，再有就是说病日久啊，日久伤及肺阴。那么这种咳嗽呢，它痰就少了，没有多少，干咳，然后痰少而黏，而且另外一点什么呢？它这个肺阴虚之后，那么有可能损伤肺络，所以咳痰中呢会带血丝。但是其他的也有可能有，比如风热犯肺啊，这个日久之后它也会有血。但是这个痰它这个颜色是不一样的。对于咳嗽还有很多其他的这种症型分析。那么当然不同的这个症型它治疗的方式是不一样的。那么像风寒疏肺的，那就是疏风解表啊。那么风热犯肺呢，除了止咳以外还要清热。那么痰湿蕴肺的呢要去痰湿，然后肺阴亏虚的要润肺，进行润肺。所以说虽然同样的咳嗽，但是的治疗方式是不同。就是大家如果有咳嗽的话，对一下到底是哪几种。有的时候可能自己也分不太清楚，可以把你的症状呢，